由曾开发多款经典索尼耳机第5代耳型职人松尾半大在4年前一手催生的客制耳机品牌贾斯特厄尔，亦传承索尼70年的音响工程技术，以及他自身多元的耳机开发经验，在日本推出后造成轰动，不仅成为许多日本知名艺人指定专业监听耳机，亦是许多耳机发烧友心中的梦幻品牌，但初创期仅能在日本国内制作，也让不少海外烧友不惜亲赴日本定制。直到今年贾斯特厄尔宣布跨足亚太，也让更多的耳机爱好者能一圆梦想。其中红遍华语乐坛的摇滚乐团动力火车的游秋兴，更一试就爱上这款索尼贾斯特厄尔 XG-EMH2 莫尼特，直呼是他心中于公于私最完美的一副耳机。以独具魅力的嗓音与坚持真实乐器录制专辑的动力火车是红遍华语乐坛的摇滚乐团，而动力火车的游秋兴不仅热爱音乐，私底下还是个疯狂的耳机发烧友，他个人也是耳机店的常客，只要时间允许，听闻有技术性突破的新耳机几乎都会在第一时间冲到店家试听。游秋兴除了藏不少耳机外，也为了专业的表演需求多次制作客制耳机。对于身为职业歌手的游秋兴，客制耳机不仅提供表演时能够听到自身演出与伴奏乐，同时不会如通用耳机般容易脱落，以及专为个人耳型带来的高度隔音能力，更是通用耳机所无法取代的。但他多年寻觅始终未能找到能满足他心目中监听味的客制耳机，直到发现了索尼的贾斯特厄尔 XG-EMH2 的莫尼特，不仅达成了游秋兴多年来对于理想耳机声音的要求，更让他除了演出使用之外，连私下聆听音乐也爱不释手。到底贾斯特厄尔 XG-EMH2 莫尼特有什么魔力，能让游秋兴如此不绝口？就让他亲自现身说法，一探来自日本职业匠人与索尼专业耳机工程技术为游秋兴带来的感动。耳机要能够呈现原味，才是我理想中的耳机。对游秋兴而言，他心目中理想的耳机是要能够还原音乐原貌的耳机，就如同在录音室当中所听到的一样，没有过多的修饰，更要能够听到真实乐器声与空间。但是游秋兴却发现市场上不少耳机的调音都让音乐失了准度，与他理想中的耳机相去甚远。游秋兴表示，一款好的耳机应该宛若清澈的溪流，能一眼看穿溪底的石头鱼儿。尤其是许多新耳机产品一味地加强低频或是高频，乐器的声音扭曲变形，低频过多的情况下，甚至分不清电吉他与小提琴声的差异，严重地失去音乐的原貌。就如浑浊的溪水，什么都看不到一样。游秋兴对这些耳机为何会做如此强烈的调音百思不解，而且不光只是平价耳机如此，高单价耳机也不乏失衡的调音。游秋兴分享挑选耳机时的小秘诀是以贝斯声的细腻来当鉴别标准。每一个人都有他们挑选耳机的方式，或许是一首歌的片段，或是特定乐器的表现。游秋兴大方地分享了他个人挑选耳机的小秘诀，找3首有贝斯演奏的不同专辑的音乐，聆听且感受贝斯声的差异。如果3首歌的贝斯听起来一样，那完蛋了，表示这只耳机的染色已经过度，因为每个乐手的演奏技巧、混音师的喜好不同，贝斯声不可能完全一样。普寻可呈现如录音室级声音的客制耳机多年，却发现单体再多还是未能达到他的理想。不过游秋兴并非否定声音经过修饰的调音，毕竟舒服美好的声音仍能提供悦耳的听感。他亦有收藏几款略为润饰过的耳机偶尔聆
听，但它最常使用的耳机还是3款出自索尼的耳机 ：MDR CD900ST、MDR Z1000与 MDR EX1000。原因无他，这3款耳机都是符合尤秋兴对于监听位严苛要求的耳机。MDR CD900ST 不需多言，这款传奇性监听耳机广泛被全球许多专业录音室所使用，便是尤秋兴作为监听使用的标杆。而更高一阶的 MDR Z1000则是 MDR CD900ST 的强化版，至于 MDR EX1000 则是它能找到最接近他理想中监听形态的入耳式耳机，即便上市至今已经8年余，仍是他最爱不释手的入耳式耳机。但毕竟 MDR EX1000 是一款通用型入耳式耳机，佩戴的稳定性不如客制耳机可稳定服帖，无法用于舞台表演的场合，并且对于自身耳道较小的尤秋兴而言 ，MDR EX1000 会有漏音的问题，只是尤秋兴真的太爱 MDR EX1000，他甚至为了要能够密合佩戴，前往店家定制 MDR EX1000 专用的客制化耳塞。虽然改善了佩戴密合的隔音问题，不过先天过于突出耳外的佩戴方式仍不能用于表演。考虑到工作需求，同时先前索尼并未提供客制化耳机产品，尤秋兴从市场上找寻合适的客制化耳机，只是尝试过几副客制化耳机之后，虽然有找到接近所需要的监听感声音，但尤秋兴认为仍与自身所追求清澈感的境界不同，毕竟市面上主流的耳机调音基准是依照消费者听音乐的喜好，追求的是悦耳的音乐性，或多或少会加入渲染而失去声音的原貌。这样的情况不仅出现在消费级的耳机，客制化耳机市场也或多或少有类似的情形。由于耳型的关系，店家也告知尤秋兴他最多仅能够选择8单体的客制化耳机，但他经过几次的测试后发现，单体数量多的耳机同样也没有解决他对于监听级的清澈感的要求，只能退求其次，在舞台表演监听使用较接近理想，却未真理想的客制化耳机。贾斯特厄尔 XG-EMH2 莫尼特不仅是梦寐以求的耳机，甚至远超越期待。在一次因缘际会下，尤秋兴造访了经常去的耳机店，店员还记得尤秋兴相当喜好索尼的监听用耳机，就提起索尼最近在台湾引进了贾斯特厄尔客制化耳机 XG-EMH2， 一听到是索尼所推出的客制化耳机，马上激起尤秋兴的兴趣。他立马把3款不同调音的 XG-EMH2 利斯特宁、莫尼特、克拉布所听过一轮，而且不听还好，一听之下，尤秋兴就陷入天人交战。莫尼特、利斯特宁与克拉布索对于尤秋兴来说，莫尼特是最理想的舞台表演与监听调音，利斯特宁则适合聆听古典轻音乐，同时会是他认为适合当成聆听睡前音乐的耳机。至于克拉布索，则是对尤秋兴来说最精彩的聆听型调音，因为克拉布索切中尤秋兴最热爱的摇滚类型。尤秋兴相当赞叹的是，莫尼特、利斯特宁与克拉布索3款 XG-EMH2 都可达到他心中理想的清澈的监听感。最终顾及到在制作的当下，尤秋兴还是先以工作的舞台表演需求为优先需要，选择声音最平实的莫尼托。因为他在莫尼特身上找到仿佛 MDR EX1000 的影子，但莫尼特又更超越 MDR EX1000，音色更为正确，低频更扎实且透彻，完全就是他心中所描绘的那股清澈的溪流，这也是他最梦寐以求的客制化耳机的声音。尤秋兴心中最理想的监听耳机必须兼具音色正确、低频扎实，聆听起来就像溪流一般清澈。
不过尤秋兴又马上补充，另外2款调音利斯特宁与克拉布索也同样很棒，且即便是低频较多的克拉布索亦能维持它对于声音的解析要求，并未因为低频变多而影响音准，这也让他相当的讶异，同时难以抉择。如果要再制作一副只用于听音乐的贾斯特厄尔客制化耳机，他肯定会选择克拉布索。当提及贾斯特厄尔的创办人松尾半大也同时是 MDREX1000 的工程师时，尤秋兴瞪大了眼睛，兴奋地大喊一声难怪。在此之前尤秋兴并不知道，他现在认为最完美的客制化耳机与他认为最棒的入耳式耳机竟是出自同一人之手，但也难怪尤秋兴一听就爱上 XG-EMH2 的声音。制作过程严谨，佩戴舒适且与视听机表现几乎无差别。虽然尤秋兴并非第一次制作客制耳机，但贾斯特厄尔的严谨程度仍让他啧啧称奇。过往制作客制耳机就由听力师直接进行灌模、曲模，不过贾斯特厄尔对于耳模有严格的要求，到了指定的博士助听器曲模，才知道贾斯特厄尔指定的听力师需要进行专业的训练。台湾仅有一位听力师得到认证，要制作贾斯特厄尔的 XG-EMH2 皆需要由他进行曲模。不光如此，在进行曲模前，听力师会进行相当严格的听力检测与评估，确保制作者的健康状况与耳型是否适合制作。同时还有一具相当特殊的曲模制具，在灌模的同时还需要丈量多个角度，严谨程度令人叹为观止。在等待制作流程交货之后，尤秋兴开心地打开精心制作的 XG-EMH2 莫尼特，他发现 XG-EMH2 的设计相当特殊，不像他先前几款客制耳机采用全硬壳材质， XG-EMH2 的前端部分采用弹性的软材质，这也是他第一副采用混合材质的客制化耳机。有别于以往佩戴客制化耳机时需要较用力的塞入耳内造成些许不适， XG-EMH2 则可以相当轻的就放入耳内，也不会因为表演时移动而脱落。尝试将耳机戴入耳中的一瞬间，尤秋兴还有那么些迟疑，因为他所拥有的几副客制化耳机多少在佩戴时还需要先张口，并且多少有些许异物侵入感，但 XG-EMH2 相当轻的就放入耳内，感觉好像随时会掉落一样。不过他试住模拟表演时的激烈摆动，却发现 XG-EMH2 稳稳地固定在耳朵内，同时隔音效果极佳，长时间佩戴更没有不舒适感。当把耳机接上播放器，尤秋兴觉得在经过客制化之后，不仅在基础的音色保有当时聆听视听机的一贯性，在客制化之后细节的清晰与3频的表现又更上一层楼。更值得一提的是 XG-EMH2 搭配的原厂线材亦相当完美，尤秋兴过去为了让手边的耳机声音趋近自己追求的监听声，也投资过不少线材，但贾斯特厄尔所提供的导线表现在搭配 XG-EMH2 之下完美的达到他所追求的声音，又让他省了一笔投资线材费用与尝试搭配的时间。原本设定为舞台表演用耳机，但现在也是鉴赏音乐的最佳伴侣，也因为声音的表现完全符合尤秋兴的期待。原本只是抱持住在舞台表演时作为监听耳机使用的贾斯特厄尔 XG-EMH2 莫尼托现在还是尤秋兴经常使用于聆听音乐的耳机，因为莫尼特录音是极的无色无染音，能够胜任多元的音乐类型。更重要的是能够表达出音乐的录音品质、乐器的真实音色、混音后质响呈现的空间感。
刘秋兴也用3首他个人推荐且喜好的西洋歌曲解释 XJEMH2 莫尼特的精之处，其一是邦乔飞、邦乔维的利文 A 普拉耶，这首歌当中大量的使用合成乐器，且配置在复杂的立体空间中，通常的耳机仅能听到2D 的空间感，但是 XJEMH2 莫尼特则在立体声的耳机结构还原了3D 的立体空间感，且不是模糊的大概位置，刘秋兴精准地听到各个乐器声的方位与远近。另外一首则是吉他之神艾瑞克·克莱普顿、埃里克·克拉普顿的巴德洛夫。刘秋兴在精湛的现场演出感受到乐器的形体感，如吉他的效果器、贝斯拨弦时的打弦等小细节，都被 XJEMH2 莫尼特清晰地呈现出来，并未因丰富的乐器表演导致这些微小的声响因此被淹没。由齐柏林飞船莱德泽珀林主唱罗伯特普兰特所演唱的富埃维尔 A 卡朋特，透过 XJEMH2 的演绎，刘秋兴清楚地听到其中木吉他清脆的弦音，能够听到指甲拨弦的动作，宛如吉他手在耳边演奏一样。同时这首歌最特别的是当时的鼓手同时使用鼓棒敲击鼓皮与鼓边，呈现出宛若在山洞中敲击铁棒的响亮声，能够清楚听到这样的甜蜜的乐器声，刘秋兴已经感动到无法言喻。除了工作表演时使用 XJEMH2 莫尼特，也成为刘秋兴日常在家练歌、搭车甚至搭飞机时隔绝噪音的娱乐良伴。现在，刘秋兴不光只是在表演时才会使用 XJEMH2 莫尼特，除了出色的表现以外 ，XJEMH2 莫尼特出色的制作所带来的舒适佩戴性与隔音能力，也成为刘秋兴随时随地都能聆听喜爱的音乐的好伴侣，搭飞机时也可隔绝外界噪音，沉浸在美妙的世界。有了 XJEMH2 莫尼特之后，在家中练歌与听音乐时不再担心使用喇叭打扰到他最爱的狗狗，也不用忍受长时间佩戴耳罩耳机的闷热，只要戴上 XJEMH2 莫尼特，就可专注在自己的世界中。XJEMH2 莫尼特监听味不代表枯燥无味，原汁原味才能感受乐手与录音师辛苦的成果。过去有不少说法表示监听级的耳机不适合聆听音乐，一方面枯燥无味，另一方面也不耐听，但刘秋兴表示这是严重的谬论。一只像是 XJEMH2 莫尼特一般良好的监听耳机，能够让聆听者能够听到歌手、录音师辛苦的成果，无论是乐器的原貌、空间的安排、歌手的吞吐、乐器演奏者的技法，能够宛如置身录音室一样。如当前市场主流喜好的调音方式，容易导致声音失去正确性，更失去了感受喜爱的歌手原本想表达的情感，欣赏乐器演奏者技法的机会，且一旦耳机失真，不够透彻，即便开大音量，还是听不到应有的细节。刘秋兴也表示，动力火车历年的专辑都相当适合作为试炼耳机的音乐，因为动力火车的专辑坚持使用真实乐器收音，不使用 MIDI 合成乐器。若是具有 XJEMH2 系列水准的耳机，应能明显区分出动力火车音乐当中的真实乐器声与合成乐器的不同之处。刘秋兴也特别推荐用 XJEMH2 莫尼特聆听动力火车首张专辑当中的无情的情书，去细细品尝江建民精湛的吉他演出，感受一般耳机所无法传达的吉他缭绕的延音。在刘秋兴收藏的入耳式耳机与客制耳机中，贾斯特厄尔 XJEMH2 并非规格最突出的，也非单价最高的一副，却是刘秋兴苦寻多年终于一遇的一副全能耳机。无论是于公于私、工作表演或是私
底下鉴赏音乐，都能屡为尤秋兴带来难以言喻的感动，并让他再度感受他所喜爱的音乐的每一个细微音色，欣赏歌手的技巧、乐手的技法，将录音室级的水准凝聚在耳内，随时随地都能沉浸在美妙的音乐世界。尤秋兴认为，一副好的监听耳机应该要完整还原录音室现场每一个乐器、歌手所发出来的声音，将录音室级的水准凝聚在耳内。对于索尼贾斯特厄尔 XG-EMH2 有兴趣，可联络指定订购通路进行试听与后续的制作事宜。音乐音响台北市中正区重庆南路2段59号0223928558，艺儿创台北市中正区开封街1段80号0223813538，配声台北市松山区南京东路4段102号8楼0225781780，嘉伟公馆台北市中正区罗斯福路4段134号3楼0223651207，嘉伟高雄市苓雅区仁政里仁治街120号0733828225，MYIEM 台北市中正区市民大道3段8号光华新天地4楼6室0223510015，MYIEM 台中市西区公益路30号1楼0422251660，星号索尼塔万客服询问电话4499111，手机请加02，海外来电请拨886277140021。延伸阅读只为沉浸在美好的音乐世界。索尼 WI4600N 蓝牙主动降噪耳机。